你的样子，第一次跟萨克斯来合作啊，看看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。准备好，谢谢无名哥 ，1、2、3。我来。不变的你，伫立在茫茫的城市中。聪明的孩子，提着心爱的灯笼。哇，好时尚哦！拿伞来，快点！不行的，这雨了。还有其他伞吗？来，然后打一下伞。来，叫什么名字？哎呀，话筒，来，准备给他话筒。来，我觉得叫喇叭绅士小五。喇叭绅士小五，哪个五啊？武术的武。武术的武啊。对的。喇叭绅士小五，咱们一起给他点点关注。我觉得你这个没合作好，还得来一首。可以。你还会吹什么歌？有多少？榜11啊！他在榜11，可以给榜11点点关注，好不好？喜欢听萨克斯的啊，其实萨克斯非常的浪漫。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，可以吗？我们吗？啊，还是你自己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真的是，要拍那个在水里面出水芙蓉。来，一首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，跟小五再次合作一下，来 ，Come on， 榜9的关注点一点。3、2、1。直播间32万人，我们继续分享，直播间有35万人冲一冲啊！常常责怪自己当初不应该，常常后悔没有把你留下来。为什么明明相爱，到最后还是要分开？是否我们总是徘徊在灵魂之外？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？有多少人愿意等待？当懂得真心以后回来，却不知那份爱会不会还在？我可能从来没见过，但是感觉你真的做好准备来的啊！拿着话筒，做好准备来的，知道我什么歌。是了，提前了好几天做了功课。提前好几天，就是要这样，真的来到唐音大舞台，咱们一定要做好攻略。感谢红不拉大哥，感谢无名哥，感谢大家把榜1、榜2、榜3点点关注来。咱们再次给小五介绍一下自己，在榜10。对如果喜欢萨克斯的，请关注喇叭绅士小五，在榜多少？10，榜10。
咱们点点关注好吗？谢谢。好，榜10的，那都是你抖音上的版本。但是这首歌我不知道大家想听吗？抒情歌啊，女人花，一个伴奏一个唱试试。哦，就是他伴奏我唱，就不要那个，就是他跟我伴奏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不行，放伴奏更好一点。对，放伴奏的效果更好一点啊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的天啊，这个雨啊，老天爷啊！这样子，我们两个给你打伞。我来吧，我给你打伞，然后我们俩合作一个女人花，但是这女人花我不敢唱。哎呀，这现场唱女人花有点紧张啊。可以的，我都不紧张。你没有其他歌了吗？没有了。没了。女人花想听啊？想听的来，我们的赞还是多少了？看一下。感谢无名哥，我们赞多少了？感谢无名哥。赞马上4800万。你能把字往后旁边挪一点吗？我老是看半天看不到啊。来，左边挪一点点。我们把赞冲到5000万，好不好？赞冲到5000万。但是这首歌我不敢唱啊，现场唱。可以啊，没事，唱啊！全体点赞，家人们，唱啊，唱啊！掉人了，不敢唱了。好吧。想听啊？现场朋友们想听女人花吗？想听啊？来，那就一个人吹，一个人吹有2个人合作好看吗？真的是就想把我撵下去啊！不，我就在这待着，我就待着啊！来，女人花来一段吧，好不好？好的。不行的话，咱们唱两句吊人就马上停止。可以，唱一句吊人我就下去。开玩笑了，好来，准备好。女人花，我给你打伞，好不好？哎呦我天哪！啊，我的天哪！突然觉得这首歌好浪漫啊！我打，你拿着那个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悄悄与暮暮，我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我。继续来。我有花一朵，红上泪在中。哇，这是真的。第一次萨克斯了，萨克斯，我没说错吧？萨克斯第一次上我们唐艺大舞台啊，这合作还挺不错的，大家都挺喜欢你的。好的啊，你是哪里人？我是浏阳本地。就浏阳本地的啊。对的。来，咱们再次给你的名字。喇叭绅士小五。喇叭绅士小五在榜吧点他的关注嘞。谢谢各位。来，喜欢听萨克斯的一定要关注榜吧啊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好的，谢谢唐老板。哎，我是小唐。好的，好的，先休息一下，辛苦了啊。好的，好。你这故意跟我穿一样的衣服啊？啊？我一猜你今天能看穿白色的，所以说你怎么知道我穿白色？我算了，算一下，下这个算白色。白色来，刚刚说我们俩唱什么歌？全是爱。我还想站在雨里给你唱一首浪漫的歌。既然这样子，那就全是爱，准备好，全是爱 ，Come on！ 把这份爱送给我们彩虹团的所有的家人们。又下雨啦！谢谢大家的爱。哼，哟，去哪了？昨天啊？
你看你的醉醺醺的样子啊！昨天晚上陪谁了？如果你不爱我，就把我的心还我。我用爱换走青春，我还留下了什么？如果你还爱我，就什么话都别说，就跟我一路狂奔，就不要想太多。痴情不是罪过，忘情不是洒脱，为你想的撕心裂肺有什么结果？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？都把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。到底为什么让你更难过？这样爱你除了流泪还能怎么做？昨天晚上人家就出去喝了点8+1，不唱这首歌了，停。这首歌他们听太多了。可以来个，老板可以选一选，咱来个。来这样子，先给他点点关注吧。那么远开了3天3夜啊，是不是？来到咱们美丽的大围山森林公园。对，从三亚开了将近三天的车。3天的车，觉得大围山怎么样？非常漂亮，盘山道我多跑了30公里，跑上面去，跑你发坐标那个地方。啊，就那个杜鹃花海的。跑上面去了，多跑了30多公里。哇，那你完了又跑下来了呀，一定好美不美？杜鹃花海非常漂亮。开车都在雾里开，你能不要那么远，我听不到，近点。开车都在雾里开，特别漂亮，特别浪漫啊，是吧？来，这样子换首歌吧。这首歌主要是大家听的太多了。可以。你自己有什么那种平时直播间不唱的这歌？你想唱什么歌？我最好是跟老板一起歌，来个铁血丹心行吗？就是你说话怎么可以？你就担心铁血丹心啊？还有没有？这歌不行啊，这不行，老师唱啊。合唱的歌。合唱的。花桥流水，你莫走。吗？刚才又高啊！你唱前面嘛。可以，来吧。爱的苦酒一杯，唱 ，Let's go！ 一杯又一杯，像一场逝去的旧梦。借给我来。今夜风阵阵，今夜花纷纷，今夜雨蒙蒙。我不能忘记往日的誓约，往日的你柔情。今夜里年年，今夜雾茫茫，今夜歌声声。是不是太高了？我怎能抛却对你的思念，默默在心中奔涌。哎呀天哪！风呀呀，吹个不停，像你样一样想不停。爱的承诺，一个又一个，早已默默的凋零。雨呀呀，下个不停，像你样一样想不停。爱的苦酒，一杯又一杯，像一场逝去的旧梦。30万来呀！你还会扭？就跟着老板走，啥都有。哎呀！今夜风阵阵，今夜花纷纷，今夜雨蒙蒙。雨蒙蒙啊！我不能忘记往日的誓约，往日的你柔情。今夜泪涟涟，今夜雾茫茫，今夜歌声声。我怎能抛却对你的思念，默默在心中奔涌。来呀！风呀呀，吹个不停，像你样一样想不停。爱的承诺，一个又一个，早已默默的凋零。雨呀呀，下个不停，像你样一样想不停。爱的苦酒，一杯又一杯，像一场逝去的旧梦。爱的苦酒，一杯又一杯，
雨，像一场逝去的旧梦。哎呦我天啊！哎呀，你真厉害，这个好高啊，男生唱。高。这样子吧，来，小宝音乐在榜2，来，一起点点他的关注。我刚刚看了他有200多万粉丝。你唱的那个作品最爆的那首歌是什么？旧梦和无法逃避的痛。无法逃避的痛，你有伴奏吗？有 ，DJ 版。这是在某狗上吗？对。七叔还是沈念？来，榜2的关注啊，小宝音乐给他点点关注啊。应该是郑宇。接七叔还是地接沈念版？第一个。来，准备好，再来一首。接下来他跟我没唱好，让他自己一个人唱一首，好不好？来，榜2的小宝音乐点点关注，来，准备好 ，Let's go！ 直播间的家人朋友，还有现场的朋友，大家晚上好 ！Come on，Let's go！ 跟着音乐挥挥手，祝老板一路长好。在经过你家巷口，伤痛又涌上心头。是你曾对我说过，牵我的手，一生一世永相守。我已不再相信真爱就会白头，就算付出再多，难逃最后这结果。无法逃避的痛，我默默的承受，不再奢望有以后还能把爱拥有。榜2的小宝音乐点点关注，还有我们榜1的无名哥点点关注，左边榜3的大围山森林公园点点关注。有什么天长地久，不过是一时冲动，是我曾经太过天真，年少懵懂，被爱一次伤了个透。我已不再相信真爱就会白头，就算付出再多，难逃最后这结果。无法逃避的痛，我默默的承受，不再奢望有以后还能把爱拥有。好，来，咱们先给哇，刚刚一个上来就唱这首歌。榜2的小宝音乐点点关注，伞给我一下。榜2的小宝音乐点点关注，来。哎呀，你跟他打来，这样子啊，你先别下，因为刚刚出了一点点现场出了一点点小事情啊，有一位小朋友走丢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小朋友的妈妈走丢了。小朋友没丢，妈妈丢了。你过来，来。小朋友叫杨露文，杨露文小朋友的妈妈你在哪里啊？啊，这不是小孩子弄丢了，是妈妈走丢了。妈妈，杨露文小朋友的妈妈，那他只有一个小朋友在吗？小朋友在大厅哭啊？找到了，找到了是吧 ？OK， 你这个妈妈真是，请我们现场有小孩的小朋友牵好自己的家长啊！对，牵好自己家长不要看我帅哥唱歌看入迷了，然后忘记自己的小朋友了，好不好啊？来，我们榜3的小宝音乐点点关注啊，好不好？谢谢红。榜2是谁？看不清，拉红啊！红不拉大跟他改名字了哈。来，咱们点点关注，小宝再来。哎，我天哪！你刚刚第一首唱这首歌多好。他唱的全是爱，我得想第一首我想跟老板一起唱，我觉得跟老板一起唱心里更踏实。我怎么感觉你跟DJ版有没有伴奏 DJ 版的那个
伟然的什么后出了一个那个 DJ 版啊，后出了一个 DJ 版的，但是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。我知道伟然的 DJ 大欢老师的，如果声调，你升几个？我配合你。声调好吧？大欢老师有一个合棚版，不是伟然版，伟什么版？那个嗨一点，来首多年以后的 DJ 版，好吧？不要了，来给他们吧，我们俩没办法了，没得打了，行不行？可以，好了，可以吗？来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啊，升一个调吧，好不好？我怕他唱不了，我唱副歌，我只能唱，好吧？来，升两个，来吧。我唱副歌，你就唱那个啥。OK，好，来，好的，准备好，一首多年以。雨中，荒漠需要拍，人生需要嗨，年轻不嗨，老年痴呆。秀 ，Come on， 嘿，哎呀，这跳到啥？嘿，一、二，哇！这种感觉真爽！我们俩这样吧，我们俩这样吧。看遍了世间冷暖真情被辜负，走遍了南北东西没停过脚步。人间的情，人生的路，迷迷糊糊像一场赌注。两眼欲穿的思念腐蚀我的骨。挣扎的明天还要走多少弯路？停下脚步，输了全部，心里孤独谁在乎 ？Let's go！ 多牛，我还能不能唱不了太低了？你唱吧。为我唱首歌，多年以后有人还记得我，记得这个世界我来过。秀，有实力。跟杨浩一样有实力。谢谢老板，感谢我彩虹团的所有家人们，现场的朋友辛苦了。我代表老板跟你们说一句，爱你们！谢谢。来一首多年以后。哎呀，你发现你唱这种嗨歌好好听哦，唱这种嗨歌哈，是不是跟杨浩一样有实力？来，咱们再次点小宝音乐的，你别挡住你自己的脸啊！来，小宝音乐的关注在榜2啊，点榜2的关注，我们的设备马上要架不住了，好了，可能我们的设备马上架不住了，漏雨漏电了，点榜2的关注，辛苦了小宝，谢谢老板。好，咱们谢谢彩虹团，感谢。今天是天公不作美啊，没办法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好不好？快点去擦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好嗨。